杰夫总先生，知道您政务繁忙，感谢您抽出时间来我们船上参观。Mr. President, we know that you are so busy, so we are very fortunate that you come to visit our office today. I've always wanted to visit your hospital ship and check on our injured citizens as well. 早就想参观你们的医院船，也想看一下那些受伤的百姓。总统先生，和平方舟号医院船是我们国家专门为海上医疗救护量身定做的专业大型医院船。Mr. President, the Archpeace is a large-scale hospital ship specifically designed for marine rescue purposes by China. 医疗配备相当于我们国家的3级甲等医院。The facility is equivalent to the Grade 3A hospital in China. 这些年啊，我们访问了3大洋6大洲，走访了40多个国家。We have went across 3 oceans and 6 continents. We have also visited over 40 countries. 哇，我们这边了解，这边哦，OK，介入。朋友们，你们的总统非常担心你们的伤势，今天抽空来看你们来了。Friends, your president is worried about you, and he's here now. 帕斯卡，你还好吗？你的总统今天晚上抽时间过来看你来了。Pascal, how are you feeling? Your president is here now. 患者帕斯卡多处烧伤，我们发现他的时候，因为喉头水肿导致了气道栓塞，我们给他做了环甲膜穿刺，现在能正常说话，而且恢复的情况良好。This is Pascal. When we found him, he was suffocating through laryngeal edema. We performed thyrocrical synthesis on him. He can now speak normally and is recovering well. This is Pascal. He risked his life to get the flash drive. Pascal, thank you for your bravery. 我很感激你的 And 勇敢 thank you for bringing the truth to us. 谢谢你为我们找到了真相。I thought that I was going to disappear without telling people the truth. 我以为我会在揭开真相之前就消失， But it was the Chinese Navy 但因为中国海军 that gave me the strength 给了我力量 and courage 和勇气 to reveal the truth. 去揭开真相。 They are the bravest, 他们是最勇敢、 most noblest people 最无私的 that 人。 I've ever met. Thank you, Archpeace. 感谢 Thank you, 和平 Chinese 方舟 Navy. 感谢中国海军， You really earned our trust. 你们赢得了我们的信任。 Here, I would like to tell my people that we need to fight and protect justice in order to continue with our development. 才能有更好的 I 发展。 promise I will protect my people in the 我发 future. 誓，我会保护我的人民。政委，帮您收拾一下。谢谢。政委，那我先过去了。哎，对了，都挺顺利的吧？都挺顺利的，去忙吧。你好好休息。哎。
是我们四川的名菜，宫保鸡丁。 This is Kung Pao chicken from Sichuan. 总统能吃辣的吗？ Can you eat spicy? I can eat spicy. Okay, try that. 总统先生，我给您介绍一下， This way, please. 这是我们中国著名的小吃，叫宁波汤圆。 Let's try out our local delicacy, Ningbo Tangyuan, round dumplings. Okay. 它源于我们的宋朝，距今已经有700多年的历史了。 It was originated from Song Dynasty, with a long history of 700 years. 我们中国人为什么喜欢吃汤圆呢？ Why Chinese people 因为我 love 们中国 round 人讲究 dumplings? 家和，家和 Because we 才能 believe 万事兴 in。harmony. There is a saying in China, a harmonious family brings prosperity. 吃了汤圆以后，百姓的小家庭会 After 团 eating 团 these 圆圆 round，和和美 dumplings, 美 we。hope your family will be more united. 吃了汤圆以后，您的国家会更加的和平稳固。 And so as your country. 尝一下。 Let's try it. All right. We really got you on like a house on fire. 我对你们一见如故。对， I'm so sorry for the oversight of your visit. 这次到访怠慢你们了。 I'll personally send you off tomorrow when you leave. 我明天可以送你们。那是我们的荣幸，总统先生。 That will be our great honor. Tomorrow when you depart, I will call all the media to the dock. 我可以叫所有的知名媒体来码头上。感谢总统先生。 Thank you, Captain. 报告船长，总统到码头了。船只收到，你做好所有离港准备。是，必须准时离港。 Few days ago, 几天前， there was an explosion at the factory. 工厂发生爆炸， Our hospitals were 我 overloaded, 们的医院因为承担不了大批的伤员， but the Chinese Navy, they came on time to give us their help. 是中国海军给了我们强大的支持和帮助。右曲轴箱高温报警。好。无指传旨，右主机曲轴箱高温报警，正在组织抢修。右曲轴箱高温报警，您去处置。好。转弯成功，突入。传旨。报告不是传旨，右主机曲轴箱高温报警，正在组织抢修。好。报告副长，右主机曲轴箱高温报警，正在排查。五部门马上排查，不要影响离码头。通知给文书，报给船长。是。马上组织排查，不影响离码头。 I know in China, people say, 我知道在中国有一句话，血中松天，见三庆。船长，曲轴箱突然高温报警，赶紧解决。 We will not forget your help. 中国海军的这份情谊已经深深铭记在我们心中。道具，是。6.6温度异常。什么情况？报告部长，曲轴箱突然高温报警，我们刚刚紧急检测，现在里面温度非常高，没有办法进行检查，只有等它冷却。要冷却多久？得半个小时。我们还有45分就要离港了，如果不能及时离港的话，这就是外交问题。部长，在码头维修，如果需要更换零件，还有调整的机会。但是如果在海上维修，万一缺了什么或者修不好，这船就失去了动力。能不能重新申请离港时间？维纳卡杰亚的总统已经到了，
还有那么多媒体记者。我们这几天付出了这么多，树立了中国海军的形象，这船说不动就不动了，这不打脸吗？报告部长，我想试试。你有什么办法？我跟船那么久了，船上只有零件老化，需要及时更换修理，设备也没有出现过故障。我怀疑是假警报，但是消除假警报，只有人钻进去才可以重启。我有把握重启成功，给我一个机会，部长。好。 This time, ArcPeace serves as a bridge to enhance the mutual understanding and trust between the Chinese and the Vinaya-Gaya military. 王哥，你干什么你？怎么？过来！怎么了？以前还没冷静下来，你现在要进去你啊？我现在必须进去。如果真的不是假警报，现在还有回旋的余地。你起来！不行，来，来出去怎么办？这是必要强制汇报讲。对，你不能说你想想，如果现在事情协调不下来，我们真的有一个主机离港，全船都冒着险呢。那你要上，现在进去跟我们进去，给我。就是不行不行，船长你听我说，我知道你们的专业比我强，但是我的手活是不是比你们好？给我一个机会，就给我5分钟，我一定解决问题，我一定保证安全，好不好 ？And they are hoping the ArcPeace will come back to that land again. 维纳卡加亚人民感谢你们，希望和平方舟能很快的回来。抓紧点时间，你们很胖的。不行，你出来，你出来！我可以，给我一点时间。注意安全啊！王明，来把扳手给我！王明干什么？你疯了你！出来！你出来！交给我，把扳手给我！快！船长，还在排查，时间要到了，我们要不要通知大所？王明出来！别碰我！别碰我！别碰我！船长，要不跟大使馆联系一下？慌什么慌？别慌。是。看着。故障排除，右主机恢复。好。炮船长，故障已排除，右主机恢复。好。离码头部署。离码头部署。王明怎么了？你抬脚，小心，慢点，小心。王明怎么了？王明为了船准时离港，抢修故障的时候烫伤了这个手。怎么这么严重？陆医生，王明，你别紧张啊，手臂有一些烧伤，我们会帮你处理。船已经准时离港。王明，你做了件了不起的事儿。陆医生，你要说什么？手术室，快走！没事的啊，王明。谢谢。醒了，快去！醒了，是。王明，哎，你咋那么厉害呢？多高的温度也敢往里闯？就是，王明，你现在可是我们机电组大明星了。你这一个人立功，我们全组光荣啊！以前觉得他特别胆小，没想到这么勇敢。王明，感觉怎么样？还好陆医生的清创做得比较及时。恢复期我们一定会把你照顾好，绝对不会让伤口发炎的。你说
之前在船上，咱们2个部门离得远，都没太注意到你。现在看到你遇到事儿就往前闯，跟我们的战士一样勇敢，我们都得向你学习啊！船长，船长好，这么热闹，苏远，哎，这么多人不会吵到马健进修吧？看马健的站着呢，快来！我没事，我都康复了。行，别逞能啊！王明，船长来看你了。船长好，感觉好点没？好多了，谢谢船长。你看这么多同事都来看你，是吧？哎呦，你看，还有妇产科的都来了，说明你人缘有多好啊！这次多亏你了，王总，到，你负责给王明加鸡腿啊。是。船长，汪明现在还不能乱吃，你像辣椒啊、油炸的、酱油这些会有色素沉淀，回头手上疤会比较明显。完了，这都是你爱吃的。男人就应该有疤吗？你还得找对象呢嘛。是。哎，陆阳一直不在？找何昭去了。啊，那行，赶紧休息吧。马健，你也是啊。哎，那个护士长休息啊，谢谢。多费心了。放心吧，船长。还有马健啊。我们都上了。好，那你们都散了，走，这儿。休息一下，我等会儿来看你。谢谢护士长。王明，你可以啊，成大英雄了。烫伤手臂啊，疼痛难忍。先用这石灰烫伤膏啊，又消炎又止痛，坚持啊，用上1个星期。我就知道贺医生一定有秘方。哎呀，这哪是我的秘方啊？这都是源自于《本草纲目》啊，都来自于咱们祖上的智慧啊。有理论知识，也得有会用药的中医啊。谢谢你啊，贺医生，麻烦了。小意思啊。哎，贺医生，我闻着这好像是香油吧？哎，猜对了啊，就是香油，这就是中药的奥妙。还不能多放啊，一点点，产生变化了啊！你看看，啊，我帮你搅。来，王明，你手还疼吗？还有一点。哎，你会下围棋吗？下围棋可以分散注意力，手就不疼。我不会下。五子棋也行，我有棋，你等着啊，我去拿去。我也不会下。马队长。陆队长。抱歉啊，你今天还不能出院，因为检查结果还没出来。什么时候出来？很快。啊，行，你们慎重也是对的，毕竟我是飞行员嘛。你看汪明吧，那你们聊，我还有事情。陆医生，你来了。手疼吧？现在好多了。那就好，我去找了贺医生，给你做了石灰烫伤膏，可以止疼的。一会儿换药的时候，让护士给你涂在上面。你刚刚没在，是给我去拿药了。你找我吗？我忽然忘了。好吧，等你想好了再跟我说。好好休息。我会的，谢谢陆医生。老爷，我忘了跟你说，这次特批你住院，你出去还是要注意身体。是，知道。啊，去还了吧。是。哎，听说老婆的事儿了吧？哦，她要生的事儿了吧？说是大白一靠岸就宣布他的命令。也是，都干了5年了，该生了吧？咱是不是应该祝贺一下？确实是应该给他庆祝一下。不过你看他这天来看我，一点口风都没露。他这个人你还不了解吗？再说他对大白这感情，我是觉得他要是不主动提，咱就千万别说了。万一咱们是一片好心，咱弄得他心里不痛快。你们俩真是好搭档啊！反正我是做好思想准备了，我都这个岁数了，早晚离开大白，早晚离开部队。看咱现在的状态，后浪推着前浪走啊，
一浪更比一浪强，还是值得高兴的。那肯定是高兴的事。船长好，船长好。能出院了？特批，你还不了解他？行不行？行，都能走路，正步踢不了吧？能踢右腿。可别瞎踢啊！对对。正好孙燕在，我们商量个事儿。船不是马上要靠岸了吗？我看了看，有7名同志，有的要回原单位，有的要退伍，咱是不是给他们搞一个欢送会啊？那肯定得搞一个。那咱们边走边聊细节。你干嘛去？我回舱室了，我不能老在这躺着。走，来。哎呀，这边谁啊？我。嗨，你干嘛呢？没事，发会儿呆呗。是等叶童电话呢吧？哎，想女儿了，主动打过去呗。你说你做了这么多年思想工作了，怎么碰到自己就不行了呢？是他刚刚给我打了嘛，约定的时间我没接着，我怕他万一生我气了，我现在打回去，自讨没趣嘛。而且和陈瑶刚通了个电话，家里没什么大事。真没事？那就好。嫌我碍事儿是吧？行，我消失啊！我自己待会儿。好，别想不开啊！怎么可能想不开？我跟你的判断是一样的，是 Brugada 综合征，但是还是要让心内专家做下确诊。好，我明白了。张医生，他这个是要停飞的病，这2天总嚷嚷着要出院，我不知道怎么跟他开口。最好在领导找他之前，你让他有点心理准备吧。可是他性格又那么争强好胜，我怕我跟他说了，他有点接受不了。你瞒他是瞒不了多久的，他很敏感，他也能感觉到。行，我想想吧。哎，辛苦了。哎，对了，张医生，你家里情况怎么样？挺好的，许医生在，我放心。好。我们目前可以进行的就是认知功能训练，分为常规手动训练和计算机软件辅助训练这2种。对于不同的认知功能障碍，也会有不同的训练方法。我们可以从注意力训练、记忆训练、计算机能力训练和知觉训练障碍这4种层面入手。通常来说，肾阳虚者疗效好，但我们这名患者脾肾阴虚，效果可能不太好。但我们也做出了方案，每次理疗取主穴，针对患者脾肾阴虚，酌情选择配穴。徐医生，嗯，我听护士说，你最近都住在院里了。最近太忙了，来回跑，耽误时间。沈老师的病压力很大吧？一般他这种情况，吃一些神经营养药，配合康复训练，效果很明显。但是在他身上，效果不大。所以我准备下周安排中医理疗，再试试效果。啊，对了，周末北京有个学术研讨会，我准备过去，跟专家们交流交流，看看能不能一起想想办法。哎，徐医生，你对沈墨也是尽心尽力了。要不是你留下来，张度航现在肯定会分心，恐怕都没有办法继续执行任务。照顾他的事儿都是你做的，我就是尽了一个医生的本分，
我本来就应该对自己的病人尽职尽责。再说了，我跟老师信誓旦旦地说，要照顾好沈墨。现在他们出海马上要回来了，我想让沈墨健康的出院，跟张医生回家，这样不辜负他们对我的信任。这什么病？看不懂。马队长，根据你的症状还有检查结果，考虑为布尔嘎达综合征。这个病不发病的时候可能检查不出来，但是一旦发病，可能会突发晕厥，甚至有生命危险。还有这种病啊？那这病得治多久？我是不是回国之前不能飞了？马队长，这个病可能不再适合飞行这份工作。什么意思？从你的职业角度考虑，是存在安全隐患的。不可能，不可能！我平时身体素质多好，你又不是不知道，我怎么可能随随便便能得上这种怪病呢？我不可能的事情。不，我建议啊，咱们回到路上，咱们做个全面体检，好不好？我不是怀疑你们误诊，但是也有这种可能性，对吧？而且他说不过去啊！如果我有这种病的话，我招飞我都通不过。马队长，这是基因突变引起的疾病，不是后天得的，也不是提前能够检查出来的，是因为这次发病才检查出来。所有的心内科专家已经看到了你的检查结果，误诊的可能性不大。如果你不放心，回去之后还可以做一个全面的体检。我现在告诉你，是想让你提前做一个心理准备。船长和政委他们知道吗？我还没说，但我得尽快汇报你的情况。是。杜医生，能帮我忙吗？你说。我想自己跟他们说。好。谢谢。啊，对，你呀，这病刚好，就来看直升机。哦，啊，对了，上次那个任务执行的不错啊，配合的挺好，还没谢谢你。谢啥呀？这是我应该做的，只要没出问题就行。哎，我问你个问题啊，假如说有一天你不在这个船上，不做气象员，你会去干什么？啥意思？不想和我打配合了？不是这意思。这么说吧，真有一天我不干这个工作了，我还是和现在一样，还是会看气象，因为这个事儿已经和我合二为一了，它是我生命的一部分。
谢谢你。这有点怪啊。哎，马健，进。出院了？是，基本恢复了。我还担心你参加不了欢送会了。船长也在，正好，我想跟二位汇报一个情况。说。这可能是我最后一次跟你们一起执行任务了。医生说我得了一种先天性的疾病，以后不能飞了。什么病都不能飞了呀？这种病我也是第一次听说，遗传性的，不发病的时候没有事儿，但是发病会随机的昏厥、猝死。确诊了吗？是，而且医生说这种病治不好。不能飞没什么，你刚才不是说陆医生说了，随机的，平时多注意的话，应该没有什么危险，是吧？保重身体。政委、船长，你们误会了，我今天来是想做一个思想汇报。这些天我想了很多，我想明白了，只要我是军人，无论在哪儿，我都可以发光发热。我不能飞，我可以带学员，我让他们飞，对吧？他们可以为咱们祖国、为咱们人民服务。能这么想挺好的，特别好。好了，汇报完了。船长，这位。老爷，我走了。不，都是老战友了，你心里有什么事你就说出来。知道你心里不舒服，是吧？网上的公示你能瞒住谁呢？没啥不痛快的。我所以不说呢，是怕你有想法。5年了，舍不得。我也舍不得。不过没事，咱还见呢，是吧？嗯。等下次执行完任务，我提前跟你联络，你也争取挑个时间。我觉得咱们两家应该聚一聚了。我都多久没见你孩子了？啊？行。那下次见，你是不是该给我敬礼了？我就知道，老开这种玩笑。首长好，小伙子，好好干。航向动2-5，倒数时间。好。伤口愈合的不错，最近可能会有一些痒，这是新组织再生的正常现象。但是这个疤呀，就得慢慢修复了，过一段时间应该就不会那么明显了。哦，对了，你得经常活动一下，这样精细功能才能恢复得更好。记住了吗？记住了。
我记得我想跟你说什么了。王明，叶政委，政委，您怎么来了？看王明，听说能出院了是吧？接下来就是修复疤痕了。你怎么样，政委？我没事，我没事。哦，恢复真挺好。哎，对了，说起这个，你那儿有这个祛疤的药，给我也来点呗。政委您，这也是最近刚想起来。你说这一身伤回去，让老婆孩子看见，我担心吗？知道了，我拿完药就给您送过去。行，谢谢，那我先走了。再见，政委。再见，再见。我怎么早没想到，给政委也送去一些祛疤霜呢？啊，对，汪明，你刚刚要说什么？不重要，我们回头再聊吧。好，那好好休息。再见，陆医生。